你干啥？大半夜叮咣睡不睡觉？别喊！我喊不喊？睡不睡觉？别喊！叮咣跳啥呢？教教我。第一步，蹬。你这教好几回了，我最不会跳这个。就这么蹬。是吗？我那是蹬。这样式了。那是那么蹬吗？你脚趾外翻那块儿，你踢着老疼了，你那脚像带钩似的，我上肢无力，他妈脚丫可有劲儿啊！一天。教不教他的？教。右脚往前踹的时候，左脚往后蹬，你就像踢个人似的。哎。下一步，上一下，收回来，下一下就顶人，就顶。第二步，大概这样，懂吗？哎，侧边。下一步这样，手画 S 的时候，膝盖也画 S。哎，学的真对。然后最后一步还是尬跳。你干啥呢？跳成名舞啊？啥跳累的，我躺着吹会儿风，我消耗汗。你这大风你别吹感冒了。你用我新安装那个海信新风空调，小耳妈X5，打开这个新风功能，可以增加室内新鲜氧气，还有内循环过滤，吹出来的风清新又干净。双导板控风，风力柔和还不直吹。这咋凉快凉快的跳成品呢？行，跟音乐来一遍啊！再试一遍。来，最后一遍。